国安局外交部向立法院报告印太局势。国安局报告中提到，乌俄战争并没有降低美国在印太布局，美国加强盟友战略合作，展现维护印太和平决心。而中共除了外交布局，也借由疫情后复苏需求，拉拢印太地区国家。中共则将利用部分印太国家对疫后经济复苏的需求，透过认知作战等手段，加大其等拉拢的力度，突破美国对其的战略围堵。未来美中在印太竞逐态势将更趋的激烈。立委关注日本强化安全战略，日本内阁认为台海发生战争，琉球将成为美日对抗中共前线。陈明通也表示，中共攻台目标包括将钓鱼岛占领后军事化，等于直接威胁日本。台湾有事就等于日本有事，台海周边是日本的，他们等于是生命般重要的运输线等等，这个都在日本的政界描述过哈。我跟委员报告，这个是过去的描述。这个什么台湾有事，日本就是不是有事？这个我觉得这种描述好像是他们不是当事者。现在我要讲的整个局势变化的是，日本在安全议题上，它本身就是当事者。中国要攻打台湾，是包括钓鱼台。陈明通说，日本周边三个国家拥有核武，包括中共、俄国与北韩。让日本倍感威胁之外，中共军事崛起，不断在台海周边军演，都让日本在安全议题上变得更为积极。新唐电视黄亮简、刘姿莹台的报道。